卢文通岁月之旅创作展共有四个单元，透过不同主题带领观众欣赏卢文通的画作，并且随着他的画笔在微风吹拂的稻田间以及人们的欢笑声中一同踏上岁月之旅。我感觉是一个美术工作者，我也不希望这个画这个图被框在一个框子里面，只是说把这个生活的一些乐趣带到这个艺术这种水彩的这个领域里面来的，大家当用平常心来看咱这个我这个作品呢，就是把它生在融入在咱这个生活里面，用平常心，用很高兴愉悦的快乐的心情去看来给他看。卢文通先生呢，同时也是我们宜兰市的市政顾问，那这次在宜兰人故事馆这边展出他的一系列的作品，作品相当精彩，我们可以看到许多我们平常日常生活当中熟悉的画面，不论是农田的景色，又或者是在耿芳渔港那个场景，那会带入许多我们过去或者是平常的记忆，非常的棒。我觉得宜兰人故事馆就是这样，就是伊就是关心宜兰人的生活，宜兰人的生活都是一则故事。我感觉文通兄同款，你看伊学习的过程，甲从事这个画作的过程呢，事实上就是故事。宜兰人故事馆希望大家走进来，你不一定是什么家什么家，但是你就是一个各行各业的认真的一个工作者。市长江聪渊表示，这一次展出的画作中可以看到南洋平原上阿北孙残醉的身影，以及宜兰桥下优美的景致，还有渔港的风情，希望大家有空可以前来欣赏，舒缓疫情期间的紧绷情绪，也让艺术成为生活的日常。在美术界可能大家对他这个很陌生，因为他也没有去这个参展或者去参与这个比赛，但是我们可以看到他等于是业余的这个画家了哈，就有这么精湛的作品，所以这个是等于我们市民县民哈，可以很好的这个使用空间，你自己的作品只要有信心，你就把它拿出来这个展览哈，我们这边就来替你规划策展，所以宜兰人故事馆希望大家只要你这个有这个认为很好的这一种艺术或者收藏品或者自己的作品，我们都希望你能够拿出来跟大家共同分享让这个艺术的城市哈。因为有大家的参与而更加的伟大。市长强调，宜兰人故事馆属于宜兰乡亲，只要乡亲认为自己有创作天分，想要和民众分享你的作品，都可以和市公所来联络，公所将会为你安排进馆展览。文通画展岁月之旅，大家来看展，赞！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谢谢。